好，晚上八点钟，2000整点新闻要带给您最新最快的政治新闻资讯了。我是新化，持续为您新闻化重点。今天端午连假呢，可是政治人物不休假。我们要带您看到的呢，今天的是蓝绿白三方各有新动作。端午连假期间呢，其实很多政治人物会想说，应应景来包个粽子吧。但是呢，今年呢，这些政治人物不占南北，反而呢，彼此之间呢，开始打起了选举的空战。我们可以看到呢，由于现在民众党主席柯文哲的民调飙升，所以民进党呢已经改变策略，不再对他冷处理了。这几天大家如果在脸书或是社群上头，一定有看到有柯文哲对于福茂相挺的这一些言行，就被民进党操作成找了这个反黑箱福茂的相关资料，检视过去柯文哲对这样的政策言行不一，甚至挖出柯文哲2016年曾经接受访问说中国大陆要他选总统，所以现在呢，这是民进党的抹红战术吗？但是柯文哲倒是老神在在，他说现在感受到民进党的攻击，但过去的言论不需要无限上纲。揉揉眼睛，你没看错，不少人都收到副总统赖清德一大早就打电话来，然后马上又收到端午节长辈图连发，随后还送上影片连结。老客家话，用行动证明吃货功力。赖清德端午节强打空战，不仅要会吃，还要会包。哦，一袋住啦！被你发现了。粽子要不要加香菇？不是必要品。哦哦，被柯文哲隔空 diss， 香菇不是很重要，那什么料才是柯文哲最想要？蛋黄，在缺蛋的时代，吃个蛋黄就觉得很幸福。这是在偷臭执政党吗？眼见民调前两名的对手隔空互杠，侯友宜当然不甘示弱，直接开启直播，而且超前对手九点就开始立蛋。现在金德高赞高赞，开票，那一天说侯友宜动算动算。说到底就是选战也好想赢，蓝绿白端午节拼空战，隔空开打就看谁能吸引年轻人目光。TVB 新闻刘立雄、韦佳琪台北采访报道。而近期呢，我们可以看到呢，柯文哲频频被民进党方面来检视他过去的一言一行是否向中靠拢，也过去也不断攻击柯文哲所谓的两岸一家亲的论述。不过其实今天柯文哲本人也现身说法，表示哦，过去会有说中国大陆要他来选总统这样的言论，其实是在双城论坛当中被对岸交流的官员问说，通常选完台北市长就会更上一层楼，想要来挑战总统，所以呢，这只是彼此之间的问话，希望大家不要过度解读。好的，一定会有很多这种抹黑抹红的宣传的，所以我们是觉得很困扰，说自己也觉得很烦恼。民众党主席柯文哲会这么无奈，都是因为他被翻出2016年担任台北市长的时候接受台大医讯访问，说自己应该不会选总统，虽然中国那方面一直要他选，这段7年前的访问又被大做文章，被联想柯文哲最近声势高涨，背后是不是跟对岸有关系？我们办双城论坛哦，一定会跟大陆会有沟通嘛，对不对？那人家一定会一直问我们说，以前的那个台北市长都是选总统的人，那你以后会不会选总统？那我们当然是很客气的跟他讲说啊，这个我现在在当市长呢，我们现在不会去选总统。故事就是这样，很客气、很正常的交谈，然后就要无限上纲，那变成是吧？大陆希望我选，说自己被扭曲政治操作，因为柯文哲上升的人气，民进党前一天就下军令，要自家人整理反黑箱福茂的历史跟资料，检视柯文哲的言行不一。因为你反福茂，所以呢，民进党在台北市跟您合作，没有提出任何的人选，你也当选了台北市长。可是你越走越远。2014年他反福茂而赞成，现在又说他赞成福茂。2014年的太阳花学运，他是最主要的政治受益者，而现在呢，他其实寻求另一种政治力的收割。柯文哲2013年、2014年的时候，从来没有反福茂，他反的是福茂的黑箱。民进党真的是把这个选举当作一个职业了，等到要选举前大笔一挥开始大撒币，反控民进党政府选前大撒币。随着柯文哲人气窜升，绿白布局回不去，绿营也不再对柯冷处理。 TVB 新闻刘立雄、韦佳琪台北采访报道。
而目前看来回不去的不仅绿白的关系，还有两岸关系呢，其实也陷入了僵局。不过与此同时，传出新任的台北市长蒋万安即将要在举办的上海台北双城论坛当中，是否要赴大陆参访呢？现在呢，外界就传出现在这个时间去，难道不会担心被抹红吗？而在7月2号时，也有一场大拜拜即将登场，就是北市党部首场的挺侯大会哦，传出呢蒋万安会出面相助，还有前总统马英九也有机会出席。但是呢，对于蓝营阵营来说，最为重要也死忠的选民就是韩国瑜了。目前传出韩国瑜并未答应是否有现身，而这样的传闻呢，也被外界质疑说，这难道蓝营的整合问题到现在都还没解决吗？就是要划龙舟，台北市长蒋万安练了好久，就位担任桨手，不能把招牌搞砸。蒋万安卖力的划呀划呀划，但接下来要不要划向对岸？现在传出上任后的第一个双城论坛，蒋万安打算亲自飞上海一趟，而时间就落在今年8月下旬，但本人口风还是很紧。8月有可能成型吗？现在都还在讨论阶段，一旦确定就会跟大家报告。三年来因为疫情双方都采视讯，蒋万安上任后是否恢复实体，除了着重事务性，更具政治意义。如果以中华民国首都的市长而出席，并且在双城论坛之中去强调两岸人民对于所谓和平的这样的一个共同期待，我倒认为市长有他出席的必要性。说来说去还是对选情多有顾虑，甚至有对话、有交流，这不是我们该做的事情吗？所以蒋万安市长，在上海论坛的这样一个行程，我觉得这是一个让两岸能够降低冲突，值得给予正向肯定的。但如今自身选情低迷，传出访陆也是侯友宜的选项之一。你会去吗？我目前因为这里的工作还很忙碌。那我也全力以赴把目前现在的事情做好，先把眼下的事做好，包括7月2号首场北市党部的造势活动上，党部也主动邀请前总统马英九、台北市长蒋万安以及前高雄市长韩国瑜，但据了解，唯独韩国瑜尚未答应。国民党的总统候选人出来，我们愿意全力来支持。曾允诺要当拉拉队的韩国瑜与自称频繁联系的侯友宜要合体，何其容易。TVBS 新闻蒋敏汉、陈仲群、风叶小组台北报道。而现在新北市长侯友宜代表国民党参选总统大选，但是呢，近期至少有6到8份的民调都显示他是屈居第三名的，所以也不外乎蓝营的基层呢为何会如此焦虑紧张。而今天最新传出呢，因为目前侯友宜呢在各家民调当中大部分是落在18%到21%，那就有人提及了当年的换住房专条款，而当时呢洪秀柱的民调就是在15%，因此阵前才换将，由朱立伦上。那么现在呢，就有挺郭的立委喊话，应该要建立民调15%的房专的条款，也似乎传出提前换候的声音，持续在蓝营摆荡。3、2、1 IG 直播挑战立蛋，有失败也有成功，但怎会挑在早上9点钟？鸣笛声响，原来是要赶拖端午龙舟赛，市长必须勉励一下。赢就是我们的目标，对不对？我对每一个队都有期待。加油！啊，对，不行。该怎么讲才好？侯友宜先是顿了一下，接着大笑。毕竟无论是最新的 TVBS 民调，或是盖洛普民调，侯友宜都以20个百分点上下落后给柯文哲、赖清德，稳居老三。像是先前的挺郭立委陈玉珍，就拿出洪秀柱做对照，呼吁党中央应该设立房专条款低于15%，该换就换。我如果所房条款15%，那马上就会，可能就会。希望谁可以上票，而不是一定要是侯友宜。而且这样想的不只有他。如果说真的一直民调起不来的话，要党内要还是要去做一个选择啊，找一位真正啊能够让民调起来。不管碰到任何风雨跟挑战，我们绝对有信心，我们国民党上下一致，团结会共同面对所有的问题。大家都想胜选，只是形式上的团结无法阻拦心理上的
移情别恋。TVB 炫陈正文、周仲群、岳凤仪小组新北报道。而同时呢，不少蓝营精层地方人士似乎对于劝进郭董还是保留了一定的空间。我们昨天曾带您看到呢，其实郭台铭前进南投见了县长、见了议长，今天呢他是来到了苗栗，还约了前后任的县长跟议长吃饭，同时也参加了妈祖的祈福活动。而在这个苗栗县长中东锦跟议长的陪同之下，他们还做了一个相当具有象征性意义的动作，就是点燃了骑马炮。而外界也不断追问郭台铭是不是有机会要独立参选呢？但是郭台铭是笑而不语，留给外界无限的想象空间。台铭到苗栗找了范蓝这三位政治人物吃饭，是来支持郭董选2024的吗？应该是吧，看他怎么讲，我还不太清楚，要他自己讲嘛。我只是来吃饭，我要是支持国民党提名的。参会之前，前后任县长跟议长三个人有三种表述。不过吃完饭，这三个人也都到了竹南慈玉宫参加端午即将洗港的祈福活动。鸿海集团创办人郭台铭不止再度跟这三人同框，进庙里拜拜祈福。阿妈子家的话，接受观音护持。衣服上盖观音，象征神明加持保佑。但希望保佑什么事？现场不止你知我知，郭董知，多数人也心领神会。走到庙前广场，县长中东锦陪同郭董点燃骑马炮。妈祖娘娘也每年借这次出巡的习俗，告诉我们和平与平安的重要性。所以今天阿明来到这中港慈义宫，与苗栗乡亲一起见证这个历史的宗教活动。阿明来了，阿明虽然只来佛教，但在妈祖面前，似乎也有不少人想拱他上轿。TVBS 新闻谢谷金苗栗采访报道。焦点转回台北市议会，这回台北市议会民众党团跟副市长李四川杠上了，原因就是因为呢，先前民众党的市议会开了一场记者会，这记者会的作用是什么呢？他说不要再科维拉了。原来这记者会的主题呢，就是要抨击近期在议会不断攻防的几大议题，北艺这个中心的缺失，还有悠游卡公司上市柜以及董座的争议，还有呢各式各样的北艺新建，现在前市府因故要赔2.4亿元，所以呢，当时民众党团就召开了这个会议，要求市府的官员列席。但是李四川他说，因为怕同仁在这场记者会上会很为难，所以前一天就告知了民众党团他不会参加记者会。结果他就在议会上被民众党的议员修理了，甚至有人说你是不是藐视民意、藐视议会呢？怎么可以不出席？但是李四川自己呢也是大炮回击说，如果不是前朝的烂摊子，如果不是要收拾前朝大巨蛋的事情，他何必在这里被骂。劈头就要大家评评理，台北市副市长李四川脸书叫屈，直说如果不是为了市民要将那个前朝八年都无法完成的大巨蛋完成，我何必受这样的鸟气。杠上前市长柯文哲，导火线是这一个，是不是不要为难我们局处的这个参与的同仁？讨论怎么会叫为难呢？那可不可以？讨论为什么叫做为难呢？民众党议员跟李四川21号在议会唇枪舌战，因为民众党议员15号开记者会，要市府说清楚北艺悠游卡跟教育基金争议，北市府却下令不准局处到场，让民众党唱独角戏，抨击市府藐视议会，要求李四川道歉。我认为我们没有什么这个道歉呢。我相信李副市长他身为府会总联络人的判断，我们也会一起做我们市府基层同仁的靠山。蒋市府立场依旧，李四川脸书要全民公审，蓝营包括要征柯文哲支持的游淑慧都去留言送暖李四川，指民众党为难公务员，反而是民进党议员抨击市府不尊重议员职权。
不能够在大街上说要改进，小巷里面在发文诉说自己的委屈，完全执政完全傲慢是现在的状况，不应该是府会有史以来发生第一次这么离谱的情况，这也是事实。市府高层可以禁止局处的官员出席议员的记者会，简直是闻所未闻。身为府会总联络人，如此带头破坏府会关系，用情绪性的发言、政治性的操作来讨拍，实在是不应该。江市府 IP 破坏府会关系，碰到前朝态度更强硬，跟民众党炮火四射。背后不免暗藏政治攻防。TVBS 新闻陈如环、崔仲群、李平、叶峰伟台北报道。还有新闻化重点要提醒大家，6月30号行人地狱的交通道交条例修法要正式上路喽。如果呢您在马路中央，您是开车的驾驶人的话，斑马线上有行人没有礼让会罚6000，甚至啊还要参加这个道安的讲习。但是今天交通部长王国材就出面说明了，虽然呢这个条例哦用重罚罚钱还要花时间去上课，可以保护行人的安全，让驾驶人呢会稍微礼让行人，但是这个规范哦，一上路恐怕会严重的影响车流。原因就是因为哦，现行的规范说，只要是行人在这斑马线上呢，这驾驶人呐，通通都要礼让。但是如果严重影响车流的效率，该怎么办呢？所以王国材就希望可以研拟新方案。目前传出交通部可能会研拟的方向是，如果行人走刚到斑马线上，踏上斑马线还有人行道这个边缘1公尺的话，车辆进行；但是如果人已经走到一半，前方的道路已经净空的话，车辆是可以通行。也有人提议说，如果已经走到第三个枕木纹的时候，车辆就要礼让行人。可是对很多驾驶人来说，我开车上路，我不只要注意前方的路况，还要算一下行人走到哪里，是否有三个枕木。对于大家来说，这个中间如果发生交通事故或开罚的争议，恐怕会很难界定吧。只要有人在人行道，这个车子就要停哈。我初步是觉得在比较长的马路啊，如果在远端有人踏到人行道，你在这个你的近端就要停哈，是不合理的哈。所以我昨天晚上这个跟林佑昌部长也特别讨论，大概初步一个方向是，不要说有人在人行道就完全要停等。交通部、内政部的法规不同调，以目前来说，如果我是行人，我在过马路，你是汽机车，你要过的话，必须跟我保持1、2、3个枕木的距离。但是6月30号引发争议的法规是这样，只要我是行人，我人还在斑马线上，你是汽机车，你就不可以通过。一旦你违规通过，会被记交通点数，罚至少6000块，还要上道安讲习3个小时。严或宽，其实我觉得真的都还是要看啦，因为毕竟行人的话，有些人也会觉得行人最大嘛。太过严的话，其实有时候开车真的是有点，就是不知道到底该怎么做。其实通常红绿灯的秒数都没有很长，我如果等全部的人走完，其实灯就已经换了。比较常骑车遇到这种状况。我们问的民众中有一个是刚牵完孩子过马路，本身也有开车，也觉得有人在斑马线上车子就得停，实在太严格。那原本6月30号要上路的说太严格，未来怎么调整呢？王国材的意思是说，他还是希望要比原本三个枕木严格，但是也不要变成行人在斑马线上面就使得汽车辆都不能通行。未来怎么界定？比方说像是比较长的路口，他们认为以斑马线的一半来做限制。好比说像我现在站在这个安全岛这边，如果我走到这里来，后面的车辆就可以通过。原本规范太严苛，也知道用路人们常遇到尴尬状况，像行人违规闯红灯，我没让他会被罚吗？或行人挥手要我先过，这会被罚吗？相关争议警方说，他们都是目视执法，驾驶人碰到争议罚单可以申诉。至于实际怎么改怎么执行，有待连假后下周一交通部、内政部来定案。绿叶新闻华少平瑞台报道。好，改善行人地狱的环境，但怎么做才会确保交通顺畅呢？其实线上很多朋友都说很担心，就老刘说，如果真的6月30号上路，会不会塞死呢？无人机长说，实际路上的情况是行人不是连续的，而是3、3、2都是慢慢来过红灯，等完的话，这个可能又是下一个红灯又出现了。再来呢，又有人觉得这个方案真的是要再研拟一下。那么信基也说，担心都要礼让行人路口，会不会永远都过不了呢？所以我们的小编想问大家哦，这个行人地狱的红单是6000块钱起跳，还要3个小时的
道安讲席，大家觉得会不会有点太苛刻？还是你觉得应该怎么改会比较适合呢？欢迎大家留言告诉我们哦。而继续带大家看到，其实过去有很多机车骑士抱怨不断的，就是要待转两段式左转这样的规定了。不过在嘉义这名骑士呢，他看到路口很宽嘛，要确保安全，所以他就自主是在不用两段式左转的路口待转到旁边。但殊不知后方的驾驶啊，要进入同向的加油站，认为这机车骑士根本就是挡道，一来一往之间，双方就当街吵了起来。骑车在孩子道梯子路口停下来准备待转，突然被叭叭。两段式左转，我不懂吗？黑色小客车驾驶下来，指着地上没带转格，干嘛停车挡路？本来标准就规定说两段式左转，因为我儿子都一样，你叫警察来啊！你报警啊！你叫警察来啊！我叫两段式。原来小客车准备开进加油站加油，而机车骑在外侧车道待转转弯才会停下来。重回事发地点，嘉义市博东路的 T 字路口，这里没有待转标志，博油路也没有画待转格，因为车流量的关系，交通巅峰期号志才会作动，平常的时候闪灯通行。听到蛮大声的，这样好了，挂个待转再出来的话，摩托车停在那边，哦，他汽车要进来加油。就很容易被撞，而且影响我们的啊，如果出口本来就不能停住任何车辆啊，这是驾照设置管理规则本来讲得很清楚的事情啊。哦，我会先到这边，等着没车再开过去。哦，没设立号志，机车到底能不能自行决定两段式左转？依照道交法，路口没有两段左转号志或是待转区，内侧只要有标进行机车，或者是三线快慢车道，机车骑在外侧必须依两段式左转。但是如果是双线道，机车可以视对向车流量直接左转，或是自行决定是否两段式左转，前提是不得影响后方来车。该路段内侧车道并无进行机车字样，那机车行驶至该出路口，得于内侧车道进行左转。也就是说，影片中争执的 T 字路口，警方检视是两线道，也没有进行机车的标线，因此机车可以直接左转，或是两段式左转，都没有违规问题。TVBS 新闻纪建恒嘉义报道。再来带观众朋友来关注台中的五亿高中生命案。其实昨天呢，我们知道这夏姓配偶杀人罪是不起诉的，而今天赖姓高中生的死亡证明也曝光了。不过呢，检警当中他死亡证明提出来勾选的是死因不详，而同时呢，其实这夏姓配偶还吃上了另外一个官司，因为检警认为呢，他意图透过假结婚谋取五亿的财产，但是没有证据可以认定他的杀人罪嫌，所以最终是杀人罪嫌不起诉，但是假结婚这个部分他吃上了伪造文书的官司。罕见大动作公布侦查过程，台中地检署宣布五亿高中生命案侦结，其中检方也判定目前赖姓高中生死因是坠楼，且没有外力介入。赖姓死者所坠楼的这件事情没有事证来指涉到被告有犯罪嫌疑。检方提供赖姓高中生夏姓配偶十楼住处阳台照片，指出在栏杆只有采集到赖姓高中生的指纹，加上事发当下仅仅搜查夏姓男子住处还有他的身体状况，并没有发现任何的打斗痕迹。我们把两者指甲内的这一些生物基证送化验，发现都没有对方的 DNA。研判双方根本没有肢体接触，总共鉴定了2551种。最刚开始的外界所建议我们的要去验所谓的葡萄催芽剂，还有他们也模拟高中生坠楼轨迹，认为高中生致命伤势就是坠楼引起。根据了解，目前赖姓高中生死亡证明书上勾选的是死因不详，而起诉书内容显示夏姓配偶意图透过假结婚谋取五亿的财产，但是没有证据可以判定有杀人嫌疑，所以杀人罪不起诉。不服侦查结果，赖姓高中生母亲也透过律师表示将申请再议，而赖姓高中生的遗体也将继续冰存。 TVBS 新闻赖从良反映台中采访报道。
好，武义高中生的命案所有的细节呢，其实一一都可以看到律师家属以及检方有各式各样的攻防。那我们今天现场请到的是我们的社会组的记者吴新燕，新燕一同来到现场带大家来看命案。对，那大家也给新燕按一个赞，比一个好，因为我们真的是要麻烦新燕带我们继续抽丝剥茧啦。看到现在这个案情的最新进度，我们刚刚新闻也有提到说杀人罪不起诉，有伪造文书，婚姻关系被认定是不存在，甚至怀疑意图使用假结婚来谋取财产，但是呢有几分证据才可以去做这样的推断嘛。但是目前的结果看起来，对于戴叔父子来说，他们应该要高兴吗？还是他们听到这样的判决结果反应是怎么样呢？他们反应很冷静。那么之所以会说就是可能是有伪造文书的部分，其实应该是说他们有查出来嘛，他们在结婚前半年，他们都是双方好像都没有接触过啦，然后再连那个结婚的时候登记的证人都是临时找的，所以才会有伪造文书这个部分的罪嫌呢。那大家可以知道，就是我们这边有帮大家整理齁，因为这是他们这对戴叔父子相对的很冷静。可以看到怎么说呢，就是因为有人好像有就是有联系到常常跟他们登山的一些朋友、oh. 然后都说在这个案件侦结之后、父子都没有跟他们有任何的联系，也没有任何的表示，对，然后都非常的低调、那我们后来就去想了一下，他怎么会低调的方法？因为毕竟啦，这个新闻一曝光，等于说全台湾的人他们就被摊在阳光下嘛，对、全台湾人都认识了他们，都知道了他们，也知道这个案件。那也因为这个官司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手板哦、上面就是写到了说，包括了说他们其实整家人啦，都因为这个官司，所以就是。因此就是有点不得安宁，没错，因为包括说，就二儿子刚刚有说到嘛，伪造文书起诉。那么大儿子呢，他是有在这个日商公司工作，那疑似也是因为这样子的案件，导致说他在公司的职务有调整。那么夏姓那个戴叔他这个爸爸，他本人呢，自己其实在台中长期就是有接一些，比如说台中比较知名的一些建商的一些戴叔、但可能也因为这个案件，现在他的。可能说之后会不会继续跟他合作，都是打上了一个大大的问号，这样子。其实我觉得，因为这个案件涉及了财产转移的事情，那戴叔就是办理土地买卖，然后还有一些权状的申请啊，这个信任基础是很重要的。但是这个案情扑朔迷离，所以相当程度来说，大家也会希望可能先冷处理一阵子。但是我很想请教新燕，刚刚讲到这个戴叔过去跟很多建商的合作，现在都要喊卡。那因为过去呢，这个高中生他的阿公。在陆陆续续转移财产的过程当中，也是透过这一名戴叔。那赖妈妈方面也有指控，很多土地有价的这个权状，通通都是给戴叔保管的。现在这个已经归还了吗？目前呢，我们今天了解吼，这个高中生他所有土地，我们大概了去查了一下啦，包括说他从这个台中的海线、沙鹿啊、清水，一直到洲际棒球场，还有比如说北屯区，都有这个高中生他的土地，然后零零总总零碎大概30笔。这些权状目前都还是在戴叔的保险箱里面，就是在父子的保险箱里面。他们没有打算要归还吗？没有，他们就是现在就是没有打算归还，所以武义高中生这边他们家属就是要对他提告业务侵占这样子。哇，但是如果没有权状的话，那会不会他们在这个过程当中可以拿权状做买卖转移？应该也是没有办法的，不太就不是本人啦，但只是不知道为什么。他没有想要归还这点，我就一问号，我真的问号。30多份的这个土地权状，而且刚刚新闻提到这个地点北屯嘛，就是著名的从化区，对，然后还有海线、沙鹿，现在都是很蓬勃正在开发的地区，哇，真的是超乎大家的想象。所以看来这个案情真的要请新燕还有我们台中新闻部的同仁一直持续帮大家追下去了。好，那我们接下来呢，先来看下一则社会新闻焦点了。我要带你关注呢，端午连假期间还没开始，在昨天呢就已经有人饮酒作乐，并且呢这名男子要从台北市中心到内湖去续摊，但是搭计程车的过程当中居然跟小黄司机发生了口角冲突，司机一气之下直接把车开到了派出所。没想到呢这一名男子看到警察还不知收敛，辱骂了警察，甚至袭警还破坏公务，现在吃上了这个毁损公务罪，被送办了。没有伤了，没有伤啊！好了，
看了我三，你不能讲。黄英男都已经遭到警方团团包围了，他还大声嚷嚷，甚至和一旁的朋友对骂，双方冲突越来越火爆。仔细看，这地点就在派出所外头。不要让我，连走路都走不稳，说什么就是不肯冷静下来，但他情绪还很激动。好，管束，保护管束，时间好，现在开始。已经在派出所外了，态度仍相当嚣张，最后终于遭到压制，被带进去后冲突再次发生。当时这名男子因为在计程车上和驾驶起冲突，被载到了派出所，没想到他到了之后更加失控，不止攻击警察，甚至还毁损派出所公务。然而这名44岁的林姓男子当天和朋友在台北市中山的雪茄馆喝完酒，又搭计程车到内湖 KTV 续摊，过程中发生冲突，先是打了朋友又殴打驾驶，计程车问讲，最后没办法把人载到派出所。没想到他不止拿水桶丢警察，害得员警受伤，甚至还扯窗帘推倒办公桌造成玻璃碎裂，最后被依妨害公务罪送办。随后在警方保护管束过程中，林男竟有攻击辱骂员警，全案依照涉嫌妨碍公务、毁损及社会秩序维护法、家暴行于人等送办。这名嫌犯两年前也因为妨害公务被判4个月，法官认为他才刚缴完罚金，还是不知检点，将他以妨害公务及侮辱公务员罪判处3个月有期徒刑，可一颗罚金。这回想要续摊，却不克制自己行为，还攻击辱骂警察。才刚缴完12万，又有9万块在等着他。体育新闻和嘉阳苏佩宇台北采访报道。台南发生了惊险的警匪追逐案件，背有5条通缉罪在身的男子呢，他在骑车的时候违规，就被警方盯上了。一时心虚之下，看到警方不断的围捕他，他大喊大叫说：“我是通缉犯，不要再追我了啦！”那员警听到这个话，当然要继续追啊，破案绩效就在眼前，就呼叫警网将他团团包围。最后呢，这男子难逃警网的天罗地网，自撞人行道被逮。白衣男子戴着西瓜皮安全帽，狂吹油门，逆向逃逸，怎么样就是不肯停车。叫你停车，你听无你？停车啦！停车！你再不停车，我来通缉啊！见警车鸣笛，一路狂追，男子自曝通缉犯身份，他逆向闯红灯，遭到拦查，害怕被捕，竟然直接老跑。停车啦！警车包夹挡住去路，男子自撞人行道，被压制在地，狼狈落网。事发在21号下午4点多，住在台南的53岁王姓男子身上背负5条通缉案，其中包括毒品伤害以及过失伤害罪等等。南下逃亡了4年多，因为一次交通违规被警方盯上，担心身份曝光，他先是假装停车等待受检，警方靠近时又突然加速逃逸。本所员警立即尾随，并呼叫警力支援。该名男子逃逸过程中，速度向尾随员警大喊自身正通缉中，且企图冲撞员警机车，最后能倍感顶的警力包围南下，并压制在地。男子为了躲避追缉，沿路逆向，又是钻车缝，又是闯红灯，不断在车潮间来回穿梭，危险驾驶。事后警方在王姓男子的尿液中也验出毒品反应，侦讯后将他解送归案。 TVBS 新闻郭守昌台南报道。好，通缉犯如果不要违规就不会被抓了嘛。那被围捕的过程当中呢，还非常的嚣张，说我是通缉犯，不要再追我。这是第一次看到有人这么的直白跟老实哦。但是我想请教青燕啊，这个警方在办案的时候，我们常不知道社会新闻说警方定睛一看，或是某某组长眉头一皱，发现案情不单纯，觉得这人好像通缉犯手册好眼熟。是每个员警都有那种这种过目不忘，还是吃了记忆吐司，对通缉犯都可以马上辨认出来这样吗？配偶到底是什么？对对对，这蛮好笑的啦。其实因为那个网友啊也有说，哎，这通缉犯好像本来他们唯有一个就是共通点，就是都不太守法，不守法习惯，生性叛逆。对，就想说哦，我平常可能就是都有毒品，那违规个一下应该也还好。但确实，因为就是。在过去的一些就社会案件当中，最常就是我们最常做，真的这些通缉犯们都不太熟
交通规则，所以都是栽在交通违规上。对，比如说哦，违规停车，或者是什么红违规红灯就闯红灯什么的。通常啦，他们闯红灯的时候，警察就可能会扫一下他们的车牌，那就有可以看一下说哦，这个车主是不是同一个通缉犯？那这通缉犯是不是有这个车主是不是有前科？那有前科就直接追上去了嘛？那追上去可能就哦，车上就一些违禁品就找到了。但有一些呢，之前碰过，就是有一些人就是。他其实也没有违规，但他就是通缉犯，他看到警察，他就是又会害怕，眼神会飘移，对，就等了红灯，奇怪，等红灯也没怎样，然后就站在那边，然后看到警察过，他可能就这样眼睛低头，对，闪避警察。那这个时候他可能就去关心你一下，说：“哎、欸，你怎么行照驾照拿出来對對對就盘查一下？”对，通常警察们都会在这样的时刻去稍微看一下，那就刚好那么一秒的时候，就可能看到他眼神飘移了，那他可能就有鬼，不然就是说走在路上可能巡逻的时候，对，有一个路人从前面走过来，然后他看到警察，可能就转进小巷了，或绕道而行。对，那这种太阳很大，不走骑楼还要走到人行道，他们就会去看一下。哦，原来如此。对，那还有一种就是。我必须得说，就是他们还是会看一些人的气质，对，会看一些气质，对，比较接地气一点的长相，哦、有江湖 keep 的感觉，对，有江湖 keep 的男子，然后人啦，也不用男子，反正他们就会特别的去稍，可能他们不能就说他们一定会找各种就是可能合理的理由去关心，对，去关心你。那我身边有听到例子啦，有些警察可能自己。也就是长得也比较江湖气，那他可能就是可能去其他的县市或开车什么的，必备拦。他真的必备，他本身就是警察，对，他本身自己就是警察，可是他就是自己长得就比较江湖气，对，然后他可能去到可能国道被拦，或者是去到回老家嘛，可能就因为我们都是跑双北市的嘛，可能双北市的警察，然后回个老家，回个台南，回个高雄。然后就说啊，我每次都被拦，到底是怎样？被拦到不要不要。对，然后有可能就是，而且有些是同一趟，可能被拦了三四次。他前面一两次可能就想说他不想，就是想说就让他讲吧。但后面他真的没办法，他就拿出警证说，我就跟你们都是学长同业啊，同事啊，学长不要这样慢呢。对。好，所以就是有的时候警察以貌取人也是会吃瘪的，也是会盘查到自己的这个同事，那就是场面会有一点尴尬咯。那我们谢谢心燕跟我们分享今天武义高中生这个细节，居然权状还没拿回来，实在太惊人。还有呢，警察到底是透过什么样的方式察言观色辨识出这个通缉犯的？好，我们谢谢心燕的分享。好，继续我们带线上的朋友，我们来关心一下哦。其实这几天呢，虽然 Me Too 事件延烧，但是小朋友的用药安全一样是不可以被轻忽的。我们看到高雄呢，有一位治疗儿童肠绞痛的名医，这名医叫做苑秉淳，违规使用苯巴比妥，现在已经被地检署呢申请搜索票，并且今天地检署呢也实际到他的住处，还有药局查出这些药物了。而最后呢，已经把这名苑秉淳的医师列为被告，还有法官裁定20万元交保。这20万元的金额呢，其实财罚是非常非常重，也是过往案件当中十分罕见的。定不当使用苯巴比妥，高雄市四间诊所遭停业开罚，其中只有在男子治疗儿童肠绞痛的名医苑秉淳曾出面喊冤，因此诊所门口这几天也多了好几座花篮，都是病患送来帮他加油打气。苑秉淳诊所爆发用药争议，遭卫生所停业一个月，虽然有家属送来鲜花加油打气，但也遭到检方发动搜索。检方强调，19号当天就接获卫生局主动告发苑秉淳医师涉有不当使用苯巴比妥，足以妨碍儿童身心健全或发育，所以21号到诊所执行搜索，还扣得相关病历及电磁记录，讯后更将他列为被告，依违反刑法第286条第一项之罪嫌，预知他以新台币20万元交保。因为不管是医师法、药事法，或者是管制药品管理条例，它都是比较属于行政规制方面的法律。也就是说，今天只有刑法286条是属于刑法的范畴，那才是检察官主要的业务范围。苯巴比妥治疗抽筋是合法的药物。
虽然岳敏纯19号曾出面强调自己治疗肠绞痛使用的是合法的代克明药物，至于苯巴比妥只用在热痉挛及抽筋，但卫生局及检方似乎仍有意见。只不过市府这次对4名医师分别处停业1个月到半年，以及11万到33万罚锾，却只对停业一个月情节相对较轻的医师提告，事后还以20万元交保，也让外界雾里看花。看法是略微偏高，但是我相信检察官因为是考量到本案的特殊性，而且有一个很大的一个社会的关注度。高雄市府追查不当用药，就算进入司法阶段，仍充满浓浓的政治攻防。TVBS 新闻南部综合报道。而新北市的胃药案现在已经透过质谱仪进行清查，证实都是阴性，所以现在呢，其实新北市议会的国民党团也发动了攻击，他们说这过程当中呢，被民进党方面操作成胃药胃毒的案件，就指控这当中呢也是新北市议会的议员，现在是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赖清德的发言人戴伟山，他日前的贴文也被证实是假讯息了，所以目前侯友宜办公室就怒批他应该道歉跟退选，而现在呢，新北市也展开行政调查，卫生局也积极的要展开管制药品的清查，不要让类似的事件再度发生。赖清德发言人戴伟山6月14号脸书发文批评新北胃药案，但照片上方却出现不实资讯，怎么一回事？蔡英文呢强调多次是要打击假讯息，但是现在证明赖清德的团队就是造假，选举有假就退选，就跟国人道歉。原来是网传64后面的负号不是阴性，是代表零检出，但这个说法被台湾事实查核中心认定是假讯息，侯办直批没诚信就无法信赖。侯团队与其针对这些议题不断在争辩模糊焦点，不如就把心力花在赶快完成行政调查。事隔一个礼拜，当初的发言翻车了，但戴伟山没出面，仅表示侯友宜团队模糊焦点，乱喷政治口水。而现在数值判读出炉，只能呈现体内是阴性，但有没有被胃毒还要再等毛发检测。事发至今已超过一个月，新北5月15号接获后展开行政调查，期限7月15号前要完成报告。卫生局已针对管制药品查核845家药局及诊所是否含有巴比妥类，不过违规家数是零。反观高雄市清查，却有4间诊所不当使用苯巴比妥，而教育局也展开其他的行政调查。本案已经访谈完相关的家长及老师人员，那家长也有提供相关的书面意见给本局。目前调查小组课证比对相关的市政查查中，到底有没有发生幼儿园未读事件，家长还在等一个真相。 TVBS 新闻董俊年轩新北采访报道。而端午连假期间要提醒您，恐怕我们要迎接了新冠肺炎第四波的高峰期，而且现在传出了，因为现在界定有没有确诊，很少人会去医院做检测了，大家都依赖快筛，但是现在快筛呢可能碰到病毒变异，筛是筛不出来了，甚至会出现伪阴性的现象。这几年快筛试剂大家都非常熟悉，款式很多种，不过现在呢却传出有疑似测不准的伪阴性现象，各种新冠症状都出现，亲戚的家人也确诊，自己怎么验却都是一条线，让民众质疑快筛试剂是不是不准了。目前呢发现这个奥密克戎尤其到 XBB 这个 N 蛋白也有累积了很多的变异，所以会发现说这些快筛试剂呢可能就没有像以前这么准。会这么说是因为快筛产品过去认为新冠病毒的 S 蛋白会不断变异，比较不会发生变异的是 N 蛋白，因此在设计上主要都是侦测 N 蛋白，但现在医师却在临床上发现有年长患者因为快筛筛不出来而导致重症发生。等到已经休克或呼吸衰竭呢，那这个时候他使用这个抗病毒药物的效果就没有一开始轻症的时候效果这么好。不过食药署对此说明，目前并未接获有关变异株影响检测试剂的性能通报。经评估是不会影响，就是说给试剂对它的检测效能。但民众如果要使用几年前买的快筛，要注意有效期限，如果过期可能影响准确性。因为现在第四波的新冠病毒疫情，端午节预估会是高峰，买快筛的民众也变多了。疾管署预估从14号到20号，每天预估新增的确诊人
人数在23,000到28,000人，而且国内有将近80%的患者都是感染 XBB 变异株，只是民众在快筛时到底应该要测鼻子还是咽喉？其实呢，都是在病程比较中期的时候呢，病毒才会散布比较多的位置。其实新冠病毒在早期比较多的位置，大部分都是处于在喉咽的部分，反而比较下面。医师也建议，如果有症状或明确的接触史却快筛阴性的长者，以及突然昏倒休克等等，应该直接就医做 PCR 检测，避免延误黄金治疗时间。TVBS 春中颖伦、钟永轩台北采访报道。好，病毒不断在变异，要提醒您，端午连假期间出门旅行出游，也要记得做好防疫，做好身体的健康管理。接着我们要带您关注的是教育的议题了。这几天呢，副总统赖清德抛出了私立大学一学年要来补助学费25,000块钱，而同时呢，行政院长陈建仁也说，这个高中职也要学费全免，还有这个学贷延长以及租屋补贴的各式各样的政策，结果呢，让一群人，也就是七年级生，会觉得有一点相对剥夺感出现了。我们带你看到呢，网络上 PTT 的网友就 po 文了，就想要问大家，看到现在这么利多年轻人、年轻学子的政策，那当年的七年级生是不是韭菜之霸呢？因为呢，这名网友提出的论述是说，老农年金没有，补助学费没有，打疫苗的时候，新冠肺炎疫苗也是老少优先，出社会的时候领的也是22K， 因为当年碰到金融海啸，所以马政府推出了22K 的政策，诸如此类，并且提到呢，这七年级生出社会之后，房子贵到爆，多数人都是买不起。那他最后就问七年级生为什么什么补助都没有呢？所以列举了刚刚这几个补助社会扶助的点哦，还有现在房价高涨的问题，所以很多网友心有戚戚焉，说真的，房租、房贷、高中学费都没有分到补助。那么网友也有悲叹，这是不是七年级的专业社畜？所以这项政策推出来呢，外界认为这是不是民进党政府希望能够吸引年轻的选票？但是呢，民进党政府的论调是觉得说要平你这个资源不平等的差距，但同时呢，也掀起了也是青壮世代的七年级生心中一股相对的剥夺感。姐姐，你表现好，我等下再给你吃。抱着十个月大的女儿，一旁还有个读幼儿园的大女儿。为了给孩子们稳定生活环境，五年前想买房，但台北市价格太高，刚好公婆家又在基隆，因而买了符合预算的这间房，房贷跟老公一起扛，但压力还是不小。听父母辈就是买房子那时候可能一坪都才几万块，然后薪水可是又好像不错，可是又觉得你们好像也真的蛮快就很认真的还完了，房价整个上来到至少都是千万起跳，然后但是我们的薪水又还是他们以前的算低的感觉。像赵小姐这样七年级世代，不少人都很有感。当时毕业出社会，正逢金融海啸，就有网友在 PTT 发文：七年级生是不是韭菜之霸？老农年金没有，补助学费没有，打疫苗也是老少优先，出社会领22K， 徒留房子贵到爆，多数都买不起。调出同世代的留言，什么都没分到。毕业的时候找工作，虽然那时候我进的是饭店业，可是其实薪水，真的蛮低的。八九年级生至少已经度过了那个上一次金融海啸的这个经济的一个谷底的，再加上其实所谓的基本工资已经这个七连升到2.64万。尤其副总统赖清德喊出私立大专生每年补助2.5万元，预估59.1万人受惠。行政院院长陈建仁再抛出三项利多，不仅学贷延长，高中职学费更打算全面免费。另外，租屋补贴也是这几年才有，今年又下修到18岁能申请。这些福利过往都没有，碰巧七年级又遇上基本工资最低薪，一群当然感触很深。每个世代面对的问题不一样啊，那至于钱的部分，我觉得是看每个人怎么运用啊？只能说大环境不同，各世代有各世代的压力。台北新闻，叶瑞生、周友轩台北报道。
好，我们小编想问大家哦，七年级生呢自嘲是韭菜之霸，你觉得哪一个世代是最苦的呢？讲到这个议题，我觉得我是七年级生真的是很有话语权了。当年刚出社会的时候，就是碰到金融海啸的后两年吧，那个时候确实我也有扣掉劳健保，差不多领22K、23K，我也不晓得自己怎么撑过来的。不过出社会这几年呢，看到房价高涨啊，所以刚刚 PTT 网友说的话真的是心有戚戚焉哦。那么很多线上的朋友呢，就分享说，潜水人说我七年级生买房买在台中丰原，哇，那真的非常厉害哦。那无人机长说，哎，七年级生别难过，缴税有你的份，这真的是太扎心的留言了。好，另外一方面，陈良说，本人七年级认证韭菜之霸，跟长辈比不敢说是不是比较辛苦，但是跟晚辈比，保证比较苦吗？还有另外一方面，信之也说，劳保也会在七年级生退休前倒闭。那也有人说，现在有这么多的补助政策，这个 U 人券，就说这都是纳税钱来的啊。好，谢谢大家的留言分享哦。不过对于现在很多七年级生、七八年级生有背房贷的，也会觉得近期的全球升息大环境真的是让自己的荷包越来越紧了，越来越瘦。我们要带您看到呢，其实跟随着全球的大升息时代，我国的央行呢也是连五升息，那房贷族如何来喘息呢？现在我们来看到的是银行的房贷地板利率大约是落在 2.06%， 但是每一家银行给的条件或者是每个人核贷的条件都不太一样，所以算一算呢，如果按照这个平均利率来看，身背千万元房贷的族群等于每年呢就要多支出 4.4 万元。那么很多房贷族他们采取减轻压力的策略，就是延长年息房贷的策略，降低每个月的还款压力。所以现在呢，你可以看到很多人去贷款的时候，一贷啊，过去可能主流是15年、20年，现在30年期的房贷都成为主流了。最主要的原因呢，就是因为现在房价太高了，要买得起房就要背比较久的债。那前一阵子内政部长林佑昌上任之后，推出了这个房市三件，其中一件就是房贷补助3万元，但很多人也说看得到吃不到啊，因为家户所得要在120万元以下，只有一间房子自用，核贷金额要700万内，那个北市的额度是800万，相对来说是比较高的，所以大部分的人在对于这个房贷补贴吃不到的情况之下，也只能增贷或者是延长年限，降低自己手头上的压力。但是有很多人抨击央行哦，升息虽然是跟着全球趋势，但是这打房的力道非但没有打到这些囤房的人，打到的是兢兢业业的上班族，也是社会的中坚力量，让他们苦不堪言。我在内湖买房子，因为工作就在内湖，那时候就跟家人看了之后，就先找比较低总价，大概可能1500万左右的一个物件，然后先入手这样子。上班族张先生2年前在北市内湖买下20.6坪1500万的中古屋，但房贷利率在过去一年节节升高，让他越来越吃不消。那近期央行就是一直升息，的确就是每个月的一个贷款的金额就提高，所以对自己本身在金流上的理财上就会特别的再有一些变动啊，压力上确实也会比较多一些些这样子。张先生当初贷款1000万，选择用30年期房贷，以今年4月份五大银行平均房贷利率2.08%来算，每月必须还款37363元，比升息循环前增加了3433元，一年下来就要多缴约4万多块，是不少人一个月的收入，但房贷一背就30年，该如何减轻压力？专家建议申请宽限期、拉长房贷年限或转增贷的方式都可以缓解燃眉之急。第一个就是说增贷的方式，增贷的方式。那再来第二个就是申请宽限期，宽限期。再来就是你原本贷20年的，那也可以建议客人就是申贷款到30年的年限，要不然就是在转贷，因为每各家的银行给寄出的利率条件不
太同，所以我们都有时候会建议客人，以你的就是资金的条件呢，你可以去找一些其他的银行，他们可能利率可能会给你比较低一点。房价高涨，房贷利率也已经突破2%关卡，但薪资却没涨，民众购物负担的能力受限，央行再度出手打房，祭出第五波房市管制。台湾房价涨不停，随便一间就动辄千万元，高房价让房贷族每月的还款金额越缴越多，所幸本季央行暂缓升息，但却采取第二户贷款上限70%措施，这恐怕会使得部分换屋族的购物计划被打乱。央行针对六都新竹地区第二户限贷70%，以双北来看，若换屋族要以小换大，总价2000万只能贷70%，与原先贷80%相比，就得再多出200万元，对真正有需求的换屋族造成不利影响。专家表示，政府打炒房感觉没打到投资客，反而惩罚到有自住需求的换屋族。大部分买第二户的民众都属于小换大的换屋族，就是一般的年轻夫妻，他平常年轻的时候可能买个小房子，但生了小孩，小孩大了之后需要换大房子，才会去买第二户。如果说到了交屋的时候，要求说房贷上限只能申请70%，对于这个换屋族来讲，自备款的负担就变得非常的大，因为这种换屋型产品，它的总价通常比较高，通常高达2000万到3-4千万左右，所以我们不排除接下来这个选择性信用管制上路之后呢，会有部分的这个换屋族呢，他临时筹不出这个头期款，他在预售屋交屋之前就会把自己的房子选择换约卖掉，因此呢，接下来可能会有一波下车潮。会建议在这段时间购屋的民众，如果名下还有其他的房贷的话，可能必须要在这个签合约上面呢，加注一些特殊的规避的条款，来避免未来因为贷款违约而得要去赔偿定金。这项打房令恐让换屋族违约率提升，因此若是有意换屋的民众，可以用配偶名义购屋申请房贷，或是先卖后买来争取较好的贷款条件。因为台湾的这个婚姻财产是属于共有财产制，所以不管登记在谁名下，大家都是各自分一半，所以没有影响。那第二种方式就是把房子登记在小孩子、子女的名下，不过这个会有这个赠与税的一个问题，大家要特别的小心。第三种是先卖后买，但是先卖后买也不是每一个家庭都适合。如果你是你有家底有学龄儿童，而且他就读的是额满学校的话，把房子卖掉就会丧失户籍，所以这个要特别注意一点。央行在房市转冷之际再次出手管制房市，但是否开错药方打不到投资客，反而让中年换屋族的打击来得更大。 TVBS 新闻柯胜雄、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也是很多青年寄生的青春回忆，高龄96岁的空中英语创办人彭蒙慧今天正式成为台湾人了。而总统蔡英文呢，也要谢谢他深耕台湾多年，做出了诸多贡献，亲自送上了中华民国的护照。Here she is! Yay! Wow! Hi, everyone. Wow, I'm so happy to be with you all today.对许多人来说，这场景很熟悉。总统来录空中英语教室，还有一项重要任务。I also learned that you have just become a citizen of Taiwan. French. That means you will have a passport. Wow, a passport for me. Passport. You know, I've always felt like I'm a Taiwanese anyway, but now I'm a full-fledged citizen. Of course. So I can even do more to help you.今年6月正式成为台湾公民，美籍传教士彭蒙慧拿到新护照，很开心。We are lucky to have you here in Taiwan. You have done a lot for us. 两人用英文流利对话，彭蒙慧对台湾的贡献长达70多年有目共睹。今年高龄96岁的他，1948年从美国西雅图抵达上海传教，适逢国共内战，他之后辗转抵达台湾，选择深耕资源不多的花莲。我做的事就是说我应该做的事嘛，我是来这里帮助人啊。发现台湾人需要英文学习和拓展国际观，1962年创办空中英语教室，被说是台湾三代人共同的英语老师。2002年获颁永久居留证，21年后的现在，终于获得台湾身份。
适逢端午节，总统送上粽子，更不忘准备特制款。This is for ginger. It's banana inside. 嘉湾日前也给彭蒙会送上中华民国身份证及台北市户口名簿，指出彭老师的朗读是大家的共同回忆。确实，不少求学时期的台湾人对彭蒙会的深刻印象不分蓝绿。TVBS 新闻吴慧妍、刘欣婷报道。好，确实，我刚看到这个新闻，线上已经很多朋友说看到彭蒙会就想到赖世雄，无人机长就说了，那卢小小也说高中早自习都要大家说英语，没错。还有呢，大家都提到说哇，他真的在台湾待了好久好久，贡献良多。但是其实我以前好像比较常听到的是赖世雄啦，真是勾起一波回忆杀。那么也恭喜彭蒙会现在正式成为中华民国国民了。其实我们要带观众朋友来看到这个画面。最近呢，店家是不是掌握了流量密码，都要从拉面来着手呢？大家可以看到画面当中，这个手哦，不是库斯拉的手，是鳄鱼的手。在这个云林有一家拉面店推出了鳄鱼拉面，就把一整只的鳄鱼手是穿烫去皮去腥过的手，直接放到汤面当中。不晓得大家有这个勇气敢去尝试吗？你没有看错，不是来到异次元，更不是动漫反派跳脱画面对你伸魔爪。那这是我们的库斯拉鳄鱼拉面，而是云林斗六一间拉面店业者突发奇想，用鳄鱼的前脚做成了库斯拉鳄鱼拉面。好恐怖哦！如果要请你吃这个，你会想要？你敢吃吗？敢吃。哎，我敢。这款新品一推出就在网络上引发热论，不过反应两极，有人觉得很酷想要尝鲜，也有人觉得看起来有点毛毛的。老板把整只脚端上桌，猎奇的鳄鱼拉面，每天限量六碗，价格不便宜，一碗1500元。毕竟在市面上比较少见，它吃起来就类似像鸡肉，对，它可是不会到那么柴。因为鳄鱼的数量不多，业者也特地跟台南养殖场进货，而且鳄鱼腿在处理上也是十分费工，需要先将鳄鱼腿用热水穿烫、扒皮去腥，卤过之后再用火炭烤。整碗面除了浓郁汤头、叉烧以及其他配料，主角就是这一只鳄鱼前脚。PK 先前的大王巨足虫，还有哇呀哇呀哇拉面，再度挑战了大家的极限。TVBS 新闻张崇明、李彩颖、云林场报道。感谢大家今天两个小时陪伴，祝大家端午节快乐！明天周五7点到9点，持续为您划重点，拜拜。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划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